妈，你若食饱，换一个新杯哦。祖坟的风水有问题吧？还是要迁祖坟？是要迁什么祖坟啊？那位老师就讲，咱咧做梦吼，风水歹啦，袂顶子孙啦。现在都21世纪了，为什么你们都还相信那些妈祖神明？你就是要硬起来，然后去跟你哥讲，祖坟是一定要迁的。如果我在阿妈今日对年跑去立法院，我爸一定会把我杀了，好不好？囡仔莫后袂讲话啦。阿姐，你咧找啥？无啦，就是你啦，用啥要卖土地，就是你想的吼。啊，大哥也唔知影，你嘛甲差不多咧啦吼。做梦你也要提卖？我当时讲要卖，是锁啊啦。是这边不是立法院吗？主白仔乃写姓啊？卖要规世人的公妈，即摆才发现办唔对。请猪嘛后代子孙，哦，事业顺遂，身体健康。